哎呀，总算是赢了呀！今年快船坐镇主场，险胜火箭啊，酸爽。这下好了，这哈登啊，终于不用挨骂了。你说来了快船以后啊，6连败，1胜难求，你说这得多大压力啊？这下好了，总算可以长舒一口气了。爽！有一说一哈，今天哈登啊表现确实不错，11中8呀，拿了24分，然后还抢了9个篮板球，送出去7次助攻呢。最后呢，还送了一个关键的3+1。今天的哈登啊，确实是超神了，太残暴了。当然了哈，这也没什么可吹的哈，毕竟才赢了1场，所以灯迷们啊，冷静一点，别狂吹，将来呢还有机会。今天快船呢变阵了，然后把威少爷给放到替补席去了，让曼恩打的首发。其实我觉得哈，今天曼恩啊打的并不好，有可能哈威少爷打首发今天啊也能赢，但是呢，今天威少爷啊打的也不好，9中2啊，太铁了，而且在场上还老被放了以后呢，自己手也确实软，是真投不进。嗨，哎呀，那这下坏了呀，这哈登是不用挨骂了，这威少爷就进火坑了呀。可能啊，有些人会认为啊，之前的6连败啊，威少爷也要担主要责任啊。其实我觉得威少之前打的不错呀，但是呢，也说不出来哪好。你说这玩意咋整？